DJ 抓个 B。只因为白骨精，他是一个奇葩，喜欢吃唐僧肉，孤独的美食家。于是他 cosplay 角色不停变换，孙悟空把他打倒3次不会厌倦。可惜唐僧的中计把悟空误会了，师徒之间不信任，怎么共同富贵呢？唐僧他落入圈套，变得强颜欢笑，寄希望于天道。妖精们在尖叫，孙悟空不计前嫌去把师傅营救，师徒4人一起去往西天，功成名就。Time。